Hello，大家好，阿伦才的生活，这是我们的第二十路哦。跟大家介绍一下这个营地，叫做斯卡万 E 的这个营地。可能很容易呢，就来到了这个斯卡万 E 的这个路口哦，就是这样子哦，一路都有这个柏油路，跟出指示牌进来就是了，就是转进来那个爬普莱山的那个路口，然后在那个小小收费亭之前转右。 然后就会先经过 scar one two 就会来到这个 s 石嘎湾三。好，我们看一下呢，这里有一个这样子的礼堂哦。然后它的礼堂的左右两边呢，都是一些可以用来租给你们做啊房间的这样子一个地方。然后左右两侧呢，都有啊四间的厕所、哦。就是最外面这个其实我们没来看过，看一看啊。 哦、看到吗？看到吗？就是一个很简单的一个冲凉房。哦，有挂钩。嗯，就是这么简单的有。下下面呢是有地砖的哦。所以呢是有啊两个冲凉房。然后呢，另外两个呢就是这个蹲的这个马桶，还有一个洗手盆。 哦，非常的简便。相对来说呢，啊，是高万山，就是我们上一次去的，它的厕所会比较新一些啦。哦，但是这个虽然说不是很新，但是其实也不算，也 OK 的，不是很豪华啦，就是简简单单，但是也不会肮脏。哦，而且呢，这里的水源呢都是 S A J 的水。 哦，石冈湾一跟三呢是面对面哦，就是中间隔着这里的苏艾埃黑档。哦，哦，感觉呢就像一个小社区一样哦。嗯，从这边望过去呢，就是石冈湾三的十号位。哦、oh,，今天算是高朋满座哦。嗯，今天忽然间发现，然后从这个角度看下去呢，感觉就是。 是高山跟一最美的一个角度哦，让我们来看一看吧。那么就是这样，有一个很舒服的一个流水，面对的是一座这个山峰，听到这个水水声呢，泡在这个冷冷的河水，真的很舒服、哦。基本上算是很干净了、哦。 河水还算是很清甜哦。哦，这里呢就有一些这样子的亭子，可能可以租借来使用哦，而且还有一个蛮大的这样子的一个礼堂，可以办一些活动吧。车呢就可以停在这里。哦，然后这里呢也有另外两间冲凉房，两间厕所。哦，都是 S A J 的这个水源哦。 好，这八万一呢？其实总共只有六个影位哦。这里最上面的这里啊是六号位，啊、哦，那里是一二，一跟二呢相对来说呢是比较小的音位，哦。然后这一个看起来像仓屋的这个帐篷，这个就是三号的影位。这里呢就有一个洗碗盆哦，都很不错的哦，水量啊都蛮大的，晚上也有灯光。 好，这个就是四号位，最后一个就是我们的五号位。五号位呢，基本上就是在十八万一的最边缘的部分了。哦，它旁边呢就是一个这样子的榴莲园了。哦，基本上感觉不会很野外，不不不,不会危险的感觉，还好的。哦，所以五号位是最旁边了，再加上刚才的六号位，所以呢总共有六个营位而已。 啊，我们看到五号位这里看过去呢，就是这样子的画面哦。所以一斯卡万一，它的营地呢是比较高的哦，就是有一个这样子的斜坡才到这个河。而斯卡万三呢，就直接跟河是在同一个平面，这样子的一个情况哦。所以晚上呢，这里还是很宁静、很舒服的一个停止的地方哦。 总共呢只有十几个营位哦，这里是六个营位，对面呢就大概有十出五个哦，所以它给大家都是一个很宽敞的一个空间啊，并不像那种夜市场这样挤到很多人、山人海这样子的一个营地。好、哦，这里是大家都有很充足的这个空间。晚上灯光呢都很不错，OK，而且每一个这里呢每一个营位呢。 它都有这样子的这个插座供大家使用哦。这银位呢是每个银位是六十块一晚，如果要用到它的插座的话呢，就是另外再收个十块钱，所以总共七十块或者是六十块就可以一个晚上了。看一下这个洪水。 我不回去很清澈的哦，河水呢大概到呃腰跟小腿、腰跟小腿之间这样子的一个高度，非非非常适合大人小孩玩水都蛮好的。嗯，而且这个河这一个地方也蛮大的喽，哦，也可以从这边呢慢慢走上去，也蛮好玩的。嗯。 所以呢，很快的，阿伦才已经来到了第二十路哦。最近都没有录这个比较长的影片，就跟大家做一个简短的这样子的一个介绍哦。那、哦、我们再看一下这些可爱的小朋友，这里呢就是流水流下去的地方哦，做了一个这样子的堤坝。 阿润才最喜爱的小猪，坐在这里看山。整个营地非常的开阔哦，大家都有很大的空间。刚才也过去石嘎湾户石嘎湾二看了一下，感觉呢营为就比较拥挤哦。就是它有一个大大的游泳池。 但是呢，这一个河流呢，其实就跟一个大大的游泳池没什么差别哦，而且是更自然、更清澈、河水更流动哦。阿兹依好玩吗？不搞万的。呃，这应该不是人类的语言吧？好，今天就跟大家分享到这里哦，拜拜。拜拜